今天咱们拿了个小铁锹过来，准备寻找龙虾洞。经过这个稻田流水口这里，发现这边有一个龙虾洞，特别大。你们看一下，像这种洞的话，就是一个龙虾洞啊。咱们现在快速的把它给掏开。哇，摸到它了！咱们把它拔出来。我去，这只龙虾特别大。咱们稍后在这边开启精彩的户外直播，喜欢抓龙虾的别忘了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关注我，看我精彩的直播。